大家好，这里是刘二姐美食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韭菜盒子非常好吃又简单的做法。做出来的韭菜盒子，韭菜颜色翠绿不出水，饼皮特别的柔软薄如纸，即使凉了也不硬，非常的好吃。出锅连吃仨都不过瘾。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一起来看看吧。接下来我们先来和个面，碗中准备200克中筋面粉，先放一旁备用。再准备150克的温水，加入2克食用盐。用筷子搅拌一下，使食盐化开，然后分少量多次的倒在面粉里面，边倒边搅，先把它搅成大絮状。因为面粉的吸水性不同，所以水的量也有所增减。搅成絮状之后，洗干净小手，下手把它揉成面团。最后我们一直把它揉成像这样的面团。然后把它移到案板上面，再给它揉一下。我们就像洗衣服一样，这样来回给它搓揉，一直把面团给它揉光。大约揉了10分钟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时候的面团非常的光滑细腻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它搓成长条，最后再把它切成大小均匀的小面剂。拿一个剂子出来。然后把它放到案板上面，稍微给它整理一下，给它整理成一个圆形，然后再用手把它压扁。好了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准备一个黑色的盘子，刷入一层食用油，然后把弹好的生坯均匀的码放到里面，最后上面再给它刷一层食用油，锁住水分，也可以防止风干。再给它盖一层保鲜膜。好了，像这样就可以了，放一旁醒面1个小时以上。利用这个时间准备个好看的小碗，里面打入3个母鸡蛋，用筷子迅速的把它们搅散，然后起锅，向锅里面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烧热之后把打好的鸡蛋倒进来。趁还没有定型，用筷子迅速的把它们搅散，越碎越好呀。装入盘中，冷凉备用。炒至定型之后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往里面加入一把虾皮，再给它炒一下，炒出虾皮的香味。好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准备一把摘洗干净、控干水分的韭菜，把它的根部给它切掉不要。然后改刀把它切成韭菜碎。春天是吃韭菜的季节，春天的韭菜特别的鲜嫩好吃，它的营养也是非常的丰富，所以我们大家没事的时候多吃一点韭菜，对我们的身体好处非常多。韭菜切好之后，然后把它装入大碗中，先不要着急调味，然后往里面加入半勺小苏打，用筷子把它搅拌均匀。加入小苏打能使做出来的韭菜颜色更加的翠绿好吃。搅拌均匀之后，然后往里面加入适量的熟油，再次用筷子充分的把它们搅拌均匀，使每个韭菜上面都均匀的裹上一层油，形成一层油膜。这样我们在做韭菜的时候就不会出水了，颜色也会变得更加的翠绿。搅拌均匀之后，把冷凉的鸡蛋碎加进来，泡软的粉丝切碎加进来。下面我们给它调一下味儿，往里面加入适量的食用盐，适量的鸡精，再来少许的味精，胡椒粉适量，最后一步小磨香油，千万不要忘记加。好了，所有的食材加进来之后，然后用筷子充分的把它们搅拌均匀。像这样香喷喷的韭菜鸡蛋馅就调好了，放一旁备用。用手指头抄一下一个坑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案板上面撒少许的干面粉，把我们的生坯放进来，用手给它压一下。压平之后，取个擀面杖，圆圈给它擀，把它擀成边缘薄、中间厚的包子皮。好了，像这样就可以。然后放上一份我们调好的馅料，可以多放一小，这样吃起来才过瘾。按包包子的形式捏着一头往里收口。捏好之后，把它放到案板上面，用手给它压一下，然后反过来再给它压一下，像这样两面均匀的给它压，这样饼的表皮薄厚均匀，
一直把它压到能隐隐约约的看到里面的韭菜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像这样一个生坯就做好了。大家看一下，用这种方法调出来的鸡蛋馅，我们包到最后一点水都没有出，而且韭菜的颜色一点也没有变。好了，所有的韭菜盒子生坯全部做好。接下来电饼趁热预热刷油，这时候把感谢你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